怀疑他是不是实力派？我强烈怀疑他。你觉得他不是实力派？我强烈怀疑他。你觉得他是什么派？火派。他肯定是，他肯定是什么派？什么派？他华山派。大家满不满意？满意。耶、yeah. yeah. ！他说他是华山派，你这种答案满意？我就说歌迷是盲目的。觉得萧敬腾跟你谁唱歌比较好听，谁比较帅，要说出原因。嗯、这个好容易，很容易啊。我。